妈，你这就走啊？是啊，妈，这公司啊，我赶紧去呢。你呀，就不用送了。小白，你该忙就忙去吧，家里有我呢，我也会照顾好的，你放心。行，大美，那咱妈就麻烦你照顾了。妈，那我就先走了啊。儿子，妈，你这怎么了？是不是身体不舒服啊？没有，妈只是这2天好像嗓子有点不太舒服，我等会儿去药店给她买点药就好了。是吗？那你还是带咱妈去医院看看吧。行，我会的，你放心。那行，那我走了啊，大美。啊，妈，走了啊。好，你路上慢点。哦，好。到了报个平安。行。你干什么呀？啊？我没干什么，我就是这嗓子有点痒。你最好给我老实点儿，别出什么幺蛾子。我知道。听见了就好，还愣着干什么呀？把家里收拾收拾，打扫打扫。我知道。大美，干什么呀？给我点钱吧。你要钱干什么？你整一个老太婆，你花什么钱呢？我要钱买菜啊，冰箱里什么菜都没了。那买菜我昨天不是给了你20吗？花完了。现在物价那么贵，你给我20块钱够干什么的呀？买点面条，买点馒头，买点青菜都没有了。你可真会花钱呀！你知不知道你儿子挣的钱多辛苦啊？你儿子挣的钱我都不舍得花，每次都给你了，你动不动就给我花完了，动不动就要钱，你干脆死了算了你。你怎么能这样呢？你让我给你做饭，给你买菜，我没钱，我拿什么买呀？怎么买？自己不会想办法？一把年纪了，你说你活着有什么用啊？除了拖累我们，你还能干什么？我一天天我看见你我就烦，你知不知道？大雷啊！你说你怎么不去死呢你？别打了！还要不要？我说你还要不要？不要了！不要了！不要了！算你别打了！我不要了！算你识相。等会儿把卫生打扫了。喂，喂，大美。小白，啊，你在家吗？我在呢，怎么了？是这样的，我们公司啊，又派我去另一个地方出差，正好啊，我路过咱们家，所以啊，我准备在家吃顿饭。哦，你要回来啦？是，吃完饭我就走。嗯，好，我在家等着你。那行。那我挂了。好。要回来了，可是这家里面还有一老太婆呢，我得把她叫出来，跟她好好交代交代。老太婆，给我出来，快点儿！什么事啊？刚才你儿子打电话回来了，说他正好出差路过这儿，回来吃顿饭。你给我老实点儿，等你儿子回来，什么话该说，什么话不该说，我想你心里面应该清楚吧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是说了什么不该说的话，可有你好受的。我知道，我什么都不会说的。行了，把我说的话记在心上就行，接着干活去吧。大美。回来了。啊。坐。哎呀，这坐车坐的累死我了。哎呀，大妈呢？妈在房间里面休息呢。妈。妈。哎，小白回来了。小白，你回来了。妈，来。妈，最近大家怎么样？就是什么啊，妈？没什么，没什么。小白，没事。妈在家我照顾的挺好的，她天天就是吃完饭再去房间里休息会儿，然后再去楼下公园散散步。是吗？那挺好的呀。妈，你在家好啊，我在外面工作我也就放心了。妈，你这怎么还咳嗽啊？难道大美没带你去医院吗？小白，我带妈去了，这药也喝着呢，
只不过这咳嗽不是一时半会就能好的，再接着喝2天的药，估计就差不多了。啊，这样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没事儿，你放心，我作为妈的儿媳妇儿，肯定会把妈照顾好的呀。行，那个你做事我放心。我知道你今天要回来，我不提前把饭都做好了吗？咱们去吃饭吧。是吧？那行，那咱们走吧。走，妈，吃饭。妈，那个饭你吃好了，我也该走了。你这又要走啊？啊，对。怎么了，大美？有事跟我说。没事儿，没事儿，你走吧。那个妈，大美，那我先走了啊。走吧。你干什么呀？啊！每次你儿子走，你就在那咳，你是不是偷偷想给你儿子暗示啊？没有，我嗓子确实不舒服，给我痰卡着了。这老太婆真是一天到晚你事儿真多，真是看见你我就烦。过来，过来，坐近点儿，给我揉揉肩。那么轻，你没吃饭呢？我再用点力。你干什么？你想掐死我呀？下手这么重，怎么着？看我不顺眼了是不是？不是，你不是说太轻了吗？我就稍微用一点力，我也不知道你疼啊。我真不知道小白怎么有你这种妈呀！大美，你这么对我，你怎么能对得起我儿子呢？他对你那么好，让你在家里什么都不干，就只照顾我，你怎么还这样呢？还拿你儿子说事儿啊？老太婆，其实我就实话告诉你吧，我呢压根就没看上你儿子这个人，我嫁给他，那还不是因为你儿子有本事，能挣钱，手里有俩钱儿，我才愿意嫁他的嘛。你看他那个样子，要是他没钱啊，我早就不跟着他了。不对，为什么我每次一出去，这我妈就咳嗽啊？这是不是有什么事儿啊？不行，我得回去看看。当初要不是你儿子有俩钱，谁能看得上他呀？我告诉你，就你儿子那样的，给我都不要他。老太婆，你最好给我听话点，要不然我每天打得你痛苦不堪。你知不知道我现在干？大美，小白，你这是什么东西吗你？妈，儿子，你没事吧？你打我干什么呀？没事。我打你干什么？你说的还是人话吗？我在门口啊，我都听到了。好啊，原来你是这种女人啊！我不在家，你是怎么欺负我妈的呀？李大美，你可真行啊！妈，对不起啊，是我眼瞎了，娶一个恶毒的女人做媳妇儿，让你受委屈了。不过你放心，我现在就让她滚蛋。李大美，我告诉你，现在我正式给你提出离婚，你现在马上收拾东西从我家滚出去！小白，你不能跟我离婚啊！你说我也没有工作，我也没有挣过钱，你这会儿跟我离婚了，我可就什么都没了。离了婚之后我怎么办呀？你怎么办那是你的事儿。如果你好好对我妈，能有这种事吗？我告诉你，这都是你情有自取的。现在我1秒钟都不想看见你，立马从我眼前滚蛋！你什么你啊？我让你滚蛋！小白，你听不懂是吧？小白啊，听不懂是吧？出去！小白，出去！妈，我把他给赶出去了。你放心，以后啊，没人可以欺负你。儿子，你把他赶走了，你可怎么办呀？妈，我怎么办？我可以再找一个呀。这爸只有一个媳妇儿啊，可以再找。妈，你放心，下次我找媳妇儿，我肯定找一个孝敬你的。好。妈，走，我带你去医院看看。哎，慢点。